这边海椒的菜系，买了点肋条，排骨最多，然后再备个多大棍儿，然后呢，我又蒸了一盆米，还有，得给媳妇做好饭才能出去喝酒去了，要不光嚷。哎呦，我说你没变成好男人之一。尝完这个鱼汤的甜面真好。尝完这他娘的这个蚝油。尝完这娘的炖胡椒面了。蒜瓣子还有辣椒，再点上点味大米，忘了，然后咱炒个天王热菜。这个炖满锅排骨炖，再上酒，一会儿再上冬瓜，冬瓜出肥，我倒猛。正好点醋，上酒的菜也好，放点水做个蘸。酸辣汤，哎呀。